猫咪叫声解读：一、呼噜的声音，这种声音会在猫咪放松或者撒娇的情况下出现，代表呢猫咪的心情很愉悦。二、短喵叫，这是猫咪在给你打招呼的意思。三、拉长的喵喵叫，这是猫咪对你有需求，不是渴了饿了，就是想吸引你的注意力。四、哈气声，这是猫咪很生气或者很害怕的表现，警告你不要靠近它。五、老吴叫，这是猫咪发情了，不想它们难受痛苦，可以考虑送它个绝育大礼包。六、嗷呜声，表示猫咪彻底怒了，正在骂街说脏话，赶紧离它远远的。七、卡卡声，这是猫咪在看见窗外的昆虫或者小鸟时才会触发的狩猎本能，它是在模拟狩猎发出的声音，想象着自己正在啃猎物的脖子呢。另外，猫咪出现以下行为是在向我们发出求救信号，咱们一定要看得懂。第一个，如果猫咪出现突然不能走路，瘫坐在地上，或者趴在地上不吃不喝的，你碰它还会疼得更厉害，这些表现都是猫咪神经炎了。咱们可以去药店买上一个甲钴胺片，再配上维生素 B1 就可以解决。如果猫咪一直咳嗽，嗓子像卡了东西，咳不出来又咽不下去，这个就是窝咳了。可是很多猫咪因为这个情况去了喵星，其实解决这个问题很简单，咱们去药店买上一个阿莫西林克拉维酸钾和一瓶甘草片，一天2次，连续给猫咪喂3到5天就能好转。第二，猫咪如果出现了呕吐、吐黄水、吐猫粮，不用着急去宠物店乱花钱，你只需要给它用上西米替丁和阿莫西林，一天2次，几天就会好转。第三个，当你发现猫咪频繁地往猫砂盆跑，每次只能尿几滴，甚至有的还尿不出来，这是猫咪尿闭了。咱们买上一个阿莫西林和金钱草颗粒，直接给猫咪灌服，猫咪很快就能排出。最后一个，最近很多猫咪都会出现一些奇怪的现象，比如说频繁的抓耳朵、挠脖子，拿头去蹭墙、蹭沙发，频繁的啃咬身体，甚至拖着屁股在地上蹭来蹭去。出现这些情况可不是猫咪调皮好动，这些表现呢都是猫咪身上有虫子了，体内的虫子还会让猫咪拉稀软便、干吃不长肉、毛发干枯，这就要及时的给它做驱虫了啊！去外面做过驱虫的家长都知道，一次就要收你大几十，其实大多都是人工和店面的各种成本。今天我教你一招，体内外去一次虫才几块钱，并且呢还是纯植物提取的，不伤害咱猫咪的肠胃和皮肤，大猫小猫都可以放心用。它就是很多养猫大户和宠物店都在悄悄使用的倍舒乐，一瓶里面有100片，按照猫咪体重来使用，10斤以下的一次1片，10斤以上一次2片，就可以把猫咪体内外的20多种寄生虫以及虫卵和幼虫一次性清除干净。你也不用担心猫咪不吃，它是奶香鸡肉口味的，你把它拿在手里或者是放在粮里，猫咪就会主动过去吃，再也不用掰着嘴巴硬喂了。这个倍舒乐，如果说你身边不好买，或者说卖的太贵，我把厂家链接放在主页橱窗了，点我的头像就能找到，咱自己在家就能把猫咪寄生虫的问题给解决了。这条视频如果对你有帮助，记得转发给身边养猫的朋友吧。